如果给我的手机上装上这款散热器，我可以放心玩手机一整天，一点也不怕手机卡顿。先不说它的智能变频能防止冷凝水，这超强的15瓦的散热能力甚至能冰可乐，就这点就吸引到我了。将散热器简单磁吸到手机后背，打开开关就可以直接散热了，简单方便。关键它同样适配在平板上，这不带上一个和你的小伙伴开黑吗？